叫你们不要放那么快。你看到没有啊？电梯都爆了。林北人说的在广东打捞塞外冒烟，原来是真的。干什么呢？什么东西爆了？他说你流着线流得太快了，电梯都爆炸了。螺丝都能打到爆炸？我才不信呢！让我来，那你来呀！最好别让我失望。你们前面的再放快点，这个我今天晚上出啊！让我搞那么快，我跟你拼啊！没办法，路就是放弃啊！哎呦，这电瓶怎么爆炸了？这质量不行啊！不是电瓶质量太差了，是你这个流水线太快了。再不行就跟客户说下个星期再租吧。客户就是上帝，你说的偶像。哎呦我的妈！